朋友们问我们欧洲消费高到底是怎样的一种高呢？我们现在在你们看，意大利首都罗马，今天带大家看一下，感受一下。但是我看我们很多评论说，就是你在国内赚人民币换人民币，跟在欧洲赚欧元换欧元没有可比性的。但是我查了一下，意大利首都罗马去年的平均工资 ，lo stipendio medio per Roma in Italia è 30.750 euro all'anno o 15.77 euro all'ora。而中国首都北京去年的平均工资13369元。罗马在的这个区的税务标准是这样的 ：la tua percentuale media di tasse è di 42.8% e la tua tassa marginale è di 54.4%。所以朋友们，你们也可以看到，罗马的平均工资扣税之后，跟北京的平均工资其实差不多。可是朋友们，我拿不到啊！你们呢？朋友们，你们能拿到吗？按照这个平均工资。那我们现在去哪里啊？我们去看一下罗马，我们带你们去转一圈，看看大概消费有多高。我们再进一个超市，看看这边的价格是怎样。反正超市，就是不同的超市价格也。就几乎都一样，市中心郊区都一样，不变。那么这里都有水，我看，然后这边有饮料，而，这边的这个水比饮料还贵。你看一瓶水1.26块，饮料的瓶子还大呢。你看一升的饮料79.07块。然后这酸奶价格，这一个是1.89。这个小的2.79，这么贵，这个小的。然后这边的意大利面是比较便宜的，像这么一大袋是2.29块。所以朋友们，你们也可以感到这边超市东西的价格其实跟北京超市我感觉就差不了多少。但是你们过来了肯定是来旅游对吧？所以呢，我们带你们去看一下罗马的一些比较著名的一些旅游景点的东西价格到底怎样。这里就是罗马的罗马假日，真的就是感觉现在今天应该是上班日是吧？今天是上班日，周二。是我们的罗马假日，是他们的罗马工作日。是的。哦，这个车，你们猜一下这边要多少钱？来，你扫一下。不用紧张。啊，有了，起步价1欧，0.27欧一分钟。一分钟，大概130块钱人民币，一个小时。难怪很少能在街头看到有人骑的。啊，也是有骑的，都是外国人。对，他们有钱人，有钱人，有钱人，有钱。这是国会吗？这个是罗马的 Palazzo Chigi， 然后我们晚上搜了一下，今天12:30，日本的首相要来接我们的总理。现在在这边等一下，看一下什么情况。这应该是日本媒体的进去，但是我注意到了这边有一个大妈拿着横幅，我不知道是不是要抗议什么。这位啊，应该是乌克兰的。继续我们的自己的主题吧，来吃个披萨。怎么样？好吃，最脆了。我们这个披萨店正好是在帕拉茨基对面，对吧？他们现在在里面也不知道谈些啥东西，我们就在对面。我们现在吃完了，大概一个中餐的话，随便吃一点是在11欧，人民币大概是在80多块钱，90块钱左右。对，你们觉得怎么样？现在意大利人吃完饭之后，第一件事是干嘛？喝咖啡。就在这坐吧，要不找一家就在这坐。这太贵了。太贵了，多少钱？这里一个 espresso， 对呀，2.5块欧。平时我最多能给1块啊。但是是在这个。Altare della Patria对面。对，就是纪念意大利第一任国王。但是我平时就服啊，现在这个都是警察车，我分镜都看不到，我还要买一个这么贵的咖啡，我就不服了，朋友们。啥也看不见，就开一个警车。走。让他们走。但是我还是想喝咖啡呀、啊。那站着喝走吧，不要坐下来。Buongiorno, due espressi, grazie. Gli espresso? Sì, due, grazie. 几欧？2.8块。2.8块欧，1.4块一杯。还好。参观上厕所，这边上厕所都要钱的，把你每一杯咖啡利用到完美。这边有马，
你去问一下多少钱。Salve, quanto costa fare un giro? 150. Ah, OK. Thank you. 150哦，走一圈。这个一圈。我看我算算多少人民币，1008人民币，快1000了。你看。那其实太贵了吧，这我感觉很贵吧，还不如骑这个呢。大家来欧洲旅游的话，其实价格是很高的，因为这边的旅馆我们看了，大概每一个旅馆几乎平均价格是在100到150欧，甚至有200欧。咱们粉丝都是有钱人，你们要吃好一点的话，大概100欧吧一天。对，甚至更高，甚至更高。你们看，我们昨天哦，对，我马上我就把照片给你们放这里。这是哥达拉巴奇纳的，就是这边的一个特色，是羊肉吧？你吃的那个？对，羊肉。对，一块羊肉，然后我点了一碗面，一瓶水，我们花了40欧。这是我们外国粉丝推荐的，就是这张地，然后带卢卡去吃饭。我的天哪！我哪想到我们粉丝这么有钱哦？怎么说呢？在欧洲40欧就不算特别高，但是呢，我感觉性价比不高。40欧，我感觉在咱们国内就可以吃一个大火锅了。对，对吧？所以这边是还是特别贵的。好了好了，我们前面到了一个。大家都知道的地方，我告诉你是什么。有没有看过《罗马假日》的朋友？应该，当当当。哦，这么多人，对不起，带你们过来看人呢。罗马著名的素颜池，人比水还多。其实意大利还有一个东西比较有名，你知道什么吗？吉拉多。Gelato 平时呢，就是意大利的 Gelato 比较我们能受得了的价格，大概是在1.5-2欧的样子，2.5已经算比较贵的了。但是在素颜池旁边的这些 Gelato 店，不知道这边价格要多少。6欧，还有6欧的。6欧，你看到没？哦，它是这样的，有三个大小。最小的3.5块，还有中间的4.5块。哥们，你们来了，你们来意大利就来素颜池旁边这些 gelato 店吃 gelato。不过说实话，你们可以一边吃 gelato 一边享受这个风景。但是不能下去的啊，不然哔哔哔哔。然后我们大概总结一下，普通生活的物价应该跟北京是差不多的，但是如果你在外面的店，不管是什么店。的物价就很高，然后就感觉如果你们来旅游的话，就是离旅游景点很近的餐厅啊，咖啡厅啊，那这个当然全球都是一样的，就是国内也是这样，对吧？对，但总体来说这边物价会更高一点。对，吃饭呢，我感觉这边的吃饭比较贵一些了，比中国我感觉贵一些了。就是他们在干嘛？you.但是同样价位在国内就是也许你能享受一顿大餐，但是这里呢就也是一碗面加一点点肉，就这样。啊、哦，现在，老公，我们去我一直想去的地方，这几天我们一直没机会去，好不好？带你们跟我们一起去最后一个景点。应该看过《罗马假日》的朋友都知道的一个景点。是哪个？你们有没有已经猜到了？Sorol abe ayeni Balal be on batemi ye 好了朋友们，今天视频先到这里，大家不要忘记点赞关注回复，再见。